市场监督部门十五号以守护史安为由，大阵仗突袭台湾企业85度 C 在泉州南安的分店。执法人员发现85度 C 水头店存在部分食品原材料随意摆放在地上的情况，而85度 C 西美店也存在食品添加剂未由专人管理未上锁。执法人员来势汹汹，并当场要求两家85度 C 进行整改。那85度 C 面包店又被查出了一些问题，同批检查明明也有其他面包店不合格，但仅有85度 C 遭新闻点名，选在这个时间点，针对意味浓厚。一切风暴始于蔡英文总统路过美国洛杉矶85度 C， 85度 C 竟就中枪，被视为台独企业。这后面这家这个北京的这个85度 C 门店呢，目前现在人潮状况呢都还是持平，是维持呢是人潮也很多，生意呢其实是没有影响的。所以可以看得出来呢，现在呢反倒是在网络上的言论呢可以说是越滚越大。中国网军排山倒海而来，抵制台独企业标签在微博扩大发酵，网友发起拒买拒吃抵制活动，甚至连外卖网美团、饿了么、大众点评上搜寻85度 C， 竟发现全都被消失，已经下架。从食安问题延烧为政治风暴，中国国务院台办话说得很明，反对也绝不允许任何企业一方面在大陆赚钱，另一方面去支持台独势力。85度 C 在中国的黑历史还被路媒一一翻出，像是泉州店曾被目睹有老鼠享用面包大餐，在面包里发现螺丝钉，甚至有消费者在蒸奶中不可思议的发现电池，差点喝下肚。食安遭扩大检视，85度 C 成为剑拔，而这恐怕还只是第一枪。三立新闻柯宁总报道。